过去正在陪这啊棒球队学生，正做职业球员的家己市林记。高中讲这几年招生无啥好，这学期就正式来停招。这学生囡仔有的是转校，学校即马嘛干呐剩一个这专任老师。这学生囡仔到学校适当来练球，有哪好家长正不满。学校内底空空空，无看到几个老师甲学生，一点仔拢无先开学了后诶学校，来到教室嘛，单有看到三个学生伫上课。嘉义市林义高中因为招无学生，110学年度开始停招，学生嘛陆陆续续转校，即马单剩八个高三诶学生。棒球队嘛因为人数无够消息，失落啊，不能打球。不能打球，可能就看毕业再打算吧。以后可能当兵吧，或是。看要不要继续打。一直想要培养棒球选手的林义高中，捌摕到108年度五百期16强纪录顶好成绩。上好的时阵，打棒球队都60-70个人，即马唔哪球队无啊。学校都一度打村一名专任老师，互家长烦恼学生的受教权受到影响。有一个专任老师，那有些课的话，我们都有请外面的兼课老师啊来帮学生上课。学校表示已经加聘两个老师，确保学生伫明年毕业进前学习未受影响。当学生毕业了后，学校会转型佛教研修学院，向其他方向改制转型。记者陈环武、柯正准、嘉义报道。